催眠小能手大富来了，有个兰花学的好呀，催眠怀表手上提，一只独眼照样皮，图图眼前晃一晃，便给大富有点迷。别问我谁说的，哪都不这样。约瑟夫在追香香妹子，我赶紧修点计算了。哎妈，这修的也太慢了，不是约瑟夫你咋还来捣乱呢？那来吧，跟我进屋给你讲个睡前小故事呀。人哪去了？是不是拍照去了？赶紧找大蓝喵会，这是不是没找着我金像搁哪？我去，想多了，居然又去追香香妹子了。那我接着去向东世界修点积蓄。妹子上椅子呢，眼神都给我打开了。算了，还是赶紧去救人。小龙，时间快到了。哎呦妈，这约瑟夫在我背后呢，干啥？好像我真隐身似的。来了来了，本我坏笑去了。我的妈，这都能给我划得着，赶紧救人吧。还是这一刀这个疼，摸也没用，还是赶紧修炼姐。不是，这点小子你跑啥呀？我不会修炼，你就不能教教我吗？真是的。这小妹子又上椅子了呢，先去小龙世界修炼金像，咱们里应外合来了。这小妹子又跪下了，告辞，我还是偷摸的门口电机打开吧，我就不信图能料到我在偷电机，嘿嘿。哎我的妈，你从哪儿来的？差点给我打着，赶紧摇个表，这他还跟着我呢。可我假装撞墙，哎马上就过去了。我的天，这都能上当，溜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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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行，又追上来了。入殓小哥快跑呀，不是你跑反了呀。不管了，我可先走了。这奈布是真够呛啊，趁他上椅我接着开这台电机，我就不信这个劲儿了。有能耐你再过来，我的奈布我躺着玩的。哼，那我要开完再说，再见了你，看我灵活的身法，你来得着我吗？你再看我反跑催眠分身，我去，是我高古令的预判呀，居然走到了刀下，看来入殓师也凶多吉少了，蓝带全都趴下了。哎，咋回来先给我挂椅子呢？有能耐你让我自摸前再战300回合呀。难道是这大副的技能我打开的方式不对吗？保证自由大副怎么样呢？快关注跟告诉三天吧，三天吧，你爱你哦。